欢欢喜喜迎接全新的一天，开开心心拥有人间好心情。佛光山纽约道场、纽约佛光协会邀请您共度美好时光。各位人间好心情的朋友们，大家吉祥！很开心能再次与大家分享星云大师文章。今天人间万事单元，我们要阅读的文章题目是打鼾。人的行为可以给人欢喜，也可能惹人讨厌。例如嘴巴说话，一句话能让人心情愉快，也能令人气愤难消。一个动作可以赢得别人的赞美，也可能遭人批评。人的行为有时不能单凭个人的好恶率性而为，因为行为表现出来就和别人有了关系，就可能影响他人，当然也会引起别人不同的感官。例如，有的人睡觉时会打鼾，求学时同学不愿和他共住一间宿舍，外出旅游时朋友不喜欢和他同房共住，当兵时同袍也不乐于与他同排，为的都是睡觉时的鼾声，因此遭到众人嫌弃。其实这也难怪，哪一个人不希望在宁静的环境中睡个好觉呢？偏偏你一个人在深夜人静时鼾声大作，让人睡不安眠，自然会遭到别人的排斥。打鼾的人自我也很苦恼，因为这不是他故意如此。有的人是因为身体上的问题，例如鼻子不通，或是喉头结构差异，乃至睡觉时习惯用口腔呼吸所致。但是不管什么原因导致打鼾，由于睡觉时鼾声会扰人清梦，因此尽管有的人平时为人温和敦厚，做事循规蹈矩，还是遭人嫌弃。睡觉时会打鼾，怎么办呢？只供几点办法供打鼾的人参考。第一，睡觉时打鼾，多数是因为用口腔呼吸，空气进出时震动口腔后方的软腭，于是发出一阵阵呼噜呼噜的声音来。如果能够养成习惯，睡觉时闭起嘴巴，或用鼻子呼吸，便能减少打鼾。第二，有的人睡觉习惯用嘴巴呼吸，是因为鼻子不通所致，这时应该请医师治疗，保持鼻子畅通，让出入息均匀，就可以减少鼾声。所以禅坐的调息对于治疗打鼾也有注意。
第三，睡觉时枕头不宜过高或过低，因为有的人睡觉时鼻子不通，与头部的姿势不正有关，因此让自己的头部平放，保持舒适的状态，不但睡眠品质好，也会减少打鼾。第四，一般说，睡觉时仰睡，呼吸比较不顺畅，容易打鼾。如果能够躬身侧睡，保持呼吸器官的气流通畅，就如佛教所谓的吉祥卧，也就是以右手坐枕，不但能保持睡时的心地清明，减少做噩梦，也能消除打鼾。以上打鼾的毛病虽然是个人的小事，但是团体中过着群居的生活，实在也是一大困扰。从鼾声让人讨厌，同样的，在文明社会里，还有一些让人厌恶的声音，例如居家的电视机、收音机音量太大，干扰邻居的清静，乃至在公共场所失声力竭的讲电话，或是两人旁无若人、肆无忌惮的大声谈笑，都会令人厌恶。因此，在人际往来密切的这个时代，避免鼾声扰众，固然不能不注意自己的言行举止，更要时时警觉，避免制造噪音扰人。毕竟轻声是文明的象征，宁静必然是这个时代重要的生活文明。各位听众朋友们，今天的文章就到这边告一段落。希望借此文章，我们也能时时警觉我们的言行举止，让我们在社会群体中自我关系更为圆融。最后祝福大家，阿弥陀佛。每个人的心中都有一个太阳，有时转向白天展现乐观，有时躲在云里显得悲伤。每个人的心中都有一个太阳，有时转向白天展现乐观，有时躲在云里显得悲伤。乐观的人都往
好不一定全好，坏不一定全坏，全看你怎么想，都是你的选择。光明大道是你心中的阳光。本节目由佛光山纽约道场、纽约佛光协会共同制作，感谢如是我闻谛听文化音乐提供。每个人的心中都有一个太阳，有时转向白天展现乐观，有时躲在云里显得悲伤。乐观的人都往好处想，悲观的人都往坏处想。好不一定全好，坏不一定全坏，全看你怎么想，都是你的选择。光明大道是你心中的阳光。乐观的人都往好处想，悲观的人都往坏处想。好不一定全好，坏不一定全坏，全看你怎么想，都是你的选择。光明大道是你心中的阳光。爱就是伤，时时享受感恩的人生。爱就是伤，爱惜今生的相逢。爱就是伤，爱惜你我。